1月24号，台电杨伟福董事长来到金门视察，首先抵达金门区处听取业务简报，并与同仁座谈交流。杨董事长对离岛同仁表达格外关怀与感谢，期许新的一年持续致力提升服务水准。在关怀的部分，我是建议说要更加的这个加强。那当然，对外关怀、对内关怀，我们都需要并重。所以我这特别拜托大家，我们新兴的同仁们，如果是像被征召召集用来服务的，就尽量给予照顾。那至于说其他服务的部分，我想我们公司已经做到一定的程度，但是怎么样去做到顾客满意度越来越高，那就是让我们的这个停电的事故了等等的，能够减到最低的程度，这是我们大家共同努力的目标。杨董事长接着走访塔山电厂及金沙风力发电站，感谢同仁辛劳，再次呼吁落实公安。会中针对金门电力系统改善进行研讨，表达公司对金门地区供电稳定的重视与期许。这里面上来以后，我们这边马上面临到，应该是台湾在这里面这个大量的部件，最早遇到这个压制曲线要怎么克服的一个实证的一个场域。所以金门塔山这边的经验呢，对台湾非常非常的重要。那我们非常期待经过这样的一个合作的方式，除了让金门地区的供电稳定度达到最好的状况，那把金门打造成一个低碳岛之外，我们也希望借由金门的经验，我们回到台湾本岛，把我们未来的能源转型这条路能做得更好。塔山电厂扩增9号、10号机组，预定于今年5月及8月加入供电行列。而智慧电网建制、电力系统改善等，也都是未来重点工作项目。台电将持续全力以赴，提供金门地区优质、稳定电力。台电公司金门报道。